人生当中第一次近距离接触到军舰，这也是导弹驱逐舰淄博舰第一次停靠在北外滩这边。当时来这边拍照的观众还是挺多的。以前在电视上看不出来它有多大，但是当你实地去看的时候，还是很雄伟壮观的。我走了好几个不同的拍摄角度地方，也给大家说一下这次的大致情况，给有想来这边参观的人一个参考吧。首先，这一次的活动是为了庆祝海军建军75周年，导弹驱逐舰淄博舰到访上海，停泊在黄浦江边接受参访。但是这个每天预约人数是有限制的，只有5000人好像。还有来这边的一个交通，可以乘坐12号线，在国际客运码头站下地铁。另外来这边是需要提前预约的，如果没有预约的话，是无法登船参观的。具体预约的步骤，大家可以自己在网上查一下。不过大家也可以乘坐那种2块钱的轮渡，也可以一览军舰的雄伟。而跟随淄博舰一起的还有866号和平方舟医院船，这个是中国海军的专业大型医院船，所以大家想来这边看的，赶紧来吧。